原来这才是迪丽热巴感冒40天未愈的真相，离家千里又千里，12年全年无休。我昨天只睡了40分钟。可看到白鹿体重掉到80斤时，才惊觉星光背后藏着多少艰辛。11月直播中，热巴频频咳嗽，原以为只是寻常感冒，不料这竟是健康亮起的红灯。其实从9月起，她就带病感形成，持续的高压状态让感冒拖了40多天。她还曾在节目坦言身体虚弱，以前会觉得自己力气很大，但是现在越来越觉得就虚，甚至随身必备速效救心丸。这一切与繁重的工作安排脱不了干系。近几个月，她海内外行程满档，免疫力终于扛不住，彻底崩盘。然而放眼整个娱乐圈，如此拼命模式几乎成了常态。白鹿1年连拍3部戏，结果身体垮了，连鸡蛋都过敏，一次次健康预警被试，无数次对身体的挫折。但工作从来不是人生的全部，有时候也要停下来去好好活着，而不只是活着。